这位小兄弟，你没事吧？啊？小兄弟莫怕，这兽已经死了。死了？我可是在这儿守了几个月，才等到这只困兽的。你一下子就把它给勒死了，这下怎么办？小兄弟，我可是为了救你，我才……你陪我，陪我的困兽，不然山神会惩罚你的。什么呀？这个小鬼是想讹人吗？可笑！你知不知道我是谁？这位小兄弟确实是我们鲁莽了，这些钱算是我们赔给你的。叔父。